目标肯定必须是得有的，否则呢就不会来到这里，也不会坚持到今天。我能够在这样的年纪还能在大满贯的这种正选赛的这种赛场上角逐，我非常的为自己感到骄傲和自豪。虽然我们没有办法达到娜姐的高度，也没有办法像郑钦文那样能够在那么年少就能有这么好的这种表现和这么好的成绩，但是怎么说呢？我们也可以通过我们的努力，去完成我们心目中的一个一个的梦想。我觉得每一个有梦想的人，去实现自己的梦想，我觉得就是很伟大的一件事情。我特别清楚什么是我想要的，我为了什么在努力，所以我就觉得我一直走在一个，我自己的梦想的这个道路上。我知道我要什么，所以呢，并且我的目标、我的梦想都一个一个在实现，所以让我感觉到那一刻感觉到特别快乐。我觉得整个的这个网球生涯、网球人生是非常完美的。